我想假新闻假消息充斥啦，尤其是散播一些涉及到人身攻击或者是抹黑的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说警方还是能够强力的侦办啊，那否则这种在选举的过程里面这种抹黑造谣，然后在特定的网站或粉丝团出去啊，那会妨碍选举的一个公正啊，所以我们希望说警方就这个部分应该要强力的一个查查，哎，我们尊重检方的一个办案跟侦查的过程。那我们团队这边有针对李荣贵政府这边的一个管制的一个办法。我想我们是希望说选民要有智慧能够来做一个判断，否则这种以国外的 IP 这个很显然是一个职业的网军或者是特定的势力在从事的一些有计划性集团性的一些抹黑行为，那我们希望说警方能够强力查查。好，最近这几天为什么要对那个胖子应该是我跟龚老板本来就熟识啦，哦，那从新闻上知道说他们要去普悠马号救灾，那我就打了一通电话给他，就是希望他低调啦，我是想说这个不应该列名，反正能够尽一份心力，我能做的我会尽量做这样。刚刚有讲到普悠马这件事，那前几天另外一位参选人，他就在捐血的时候就拿着你的名字出来开了一下玩笑。我想随时拿我开玩笑无所谓啦，但是不要在有灾难的时候随便开玩笑了，那这个时机并不是一个好时机了。我作为一位医师，那当然我认为在这一个在医疗的过程或者在救助的过程应该要注意到人性的尊严，那不管是在面对医疗人员，那或者是面对家属的眼泪，好，那应该能够有一个比较谦和谦卑的一个态度，这样会比较好。谢谢。好，谢谢。好，对啊，对啊，对啊。刚看完整个流程啊，和一些农产的东西，现在有什么特别的想法？我想农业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可以。好，那高雄市其实有非常多的行农投入农业生产，那对于农业来讲是高雄是非常有竞争力，那这几年我们农民的所得也有增加，那我们希望说未来包括分流冷链跟加工能够全面性来提升我们农业的一个竞争力，所以未来的农业基金我们会从过去的5亿增加，每年增加1亿到9亿的规模啊，来协助我们农业的一个转型，增加竞争力。那萧万俊啊，挺寒的，外界说可能青龙的票的不被吸走，麻烦这边的我想高雄市的行农大概这几年来大概有600位左右的行农啊，那其实跟我们平常都是有非常深厚的感情，尤其高雄市政府对行农的回力其实可以说是非常的热用心，那这一点行农都非常有感，所以我们相信行农其实都非常清楚说谁是过去几年跟我们农民站在一起的真正的朋友。好，谢谢。